应该市长要见他吧？是，还会再谈。应该是啊，市长很诚意的邀请他来我们台。保安局长杨芳玲闪电请辞，市区失流，台北市副市长陈景俊话留三分情没说死，因为若是批准，恐将成为小内阁第十二位走人的局长。很晚了。但看到我那时候反应，简短三个字，面对镜头，柯文哲不愿多谈，但顾及过往战友杨芳玲的丈夫姚立明的情面，恐怕不得不多花两天时间尝试慰留。但十九号的这场记者会，再凸显双边早已渐行渐远。如果市长对这个主政座来说他还是有意见的话，那我们还可以来申请撤销。你这样讲好像对市长不是很高兴，是吧？大巨蛋主任仲裁人改为曾经以器官捐赠案弹劾柯文哲的前监委李富殿，议员质疑法务部带忽职守，从中放水。没想到局长请假没来就罢，带回出席的专委既然语出惊人，两人吵得不可开交。但回顾过往法务局与北市府的关系，不管对大巨蛋案意见总与主战派相左，遭致批评毫无战力，往往各局处想要推行的政策，法务局也总是事前未评估，事后批评违法，频频扯后腿，长久累积的问题才会让李富殿事件成为最后的稻草。本来是水乳交融，现在是不是夫妻对他肝胆俱裂？看到那个名单上面居然有李富殿，然后他当场当然是一定跳起来。对于双边决裂，议员坦言不意外，毕竟道不同不相为谋，就看柯文哲如何让彼此漂亮转身，收拾残局。记者薛卓雅、张宇轩台报道。